第15章修炼。温暖的阳光从窗户的缝隙中透射而进，细细碎碎的光斑点缀着整洁的房间。房间之中，少年赤裸着身躯，盘腿坐在木盆之中，双手交接，在身前摆出一个奇异的印结，双目紧闭，呼吸平稳有力。木盆之中盛满了青色的水液，略微摇晃间，竟然还反射出点点一芒，颇为神奇。少年的胸膛微微轻微着，呼吸间极具节奏之感。随着修炼时间的延迟，木盆中的青色水液逐渐地散发出淡淡的气流，气流略带青色，缓缓攀升，最后顺着少年的呼吸钻进了体内。气流入体，少年那张稚嫩的小脸似乎也是在忽然之间散发出了犹如温玉般的光泽，似是察觉到了体内越来越充盈的斗志气，少年小脸上扬上了浅浅的欣慰笑意。尝到甜头，少年并未就此罢手，双目依旧紧闭，指尖的手印纹丝不动，沉神凝气，保持着最佳的修炼状态，继续贪婪地吸取着青色液体中的温和能量。青色水液沾染着少年的肌肤，一丝丝地顺着皮肤毛孔溜进少年体内，温养着骨骼，洗刷着脉络。在少年永无休止的索取之下，越来越多的气流从水盆中飘散了出来，到的最后竟然隐隐地遮掩了少年赤裸的身躯。修炼在忘寝废食的苦修中缓缓度过，窗户外射进的阳光逐渐的转弱，炎热的温度也是缓缓降低。木盆之中，双目紧闭的少年将最后一缕气流吸进了体内，睫毛微微眨动，片刻之后，漆黑的双眸乍然睁开。黑瞳之中，白芒照旧的闪过，不过此次却是略带上了点淡青之色。缓缓地将胸口的一口浊气吐出，少年神采奕奕地眨巴了下眼睛，然后猛地站起身子，任由冰凉的水花从身上淌落，懒懒地伸了一个懒腰，感受到体内那时隔3年的充盈斗之气，有些迷醉般的喃喃自语：按这进度，恐怕再有2月时间就能冲击第5段斗之气了吧。自从上次将所有东西准备完全之后，萧炎已经缩在自己房间中足足半个多月。半个月中，除了吃喝拉撒等事之外，几乎是过上了深居简出的清修日子。然而，虽然修炼的日子有些枯燥，不过这对经历了3年白眼嘲讽打击的萧炎来说，却不过是件小事而已。3年所受的嘲讽，让他清楚地知道实力在这片大陆上究竟有多重要。不过日子虽清苦，可修炼所取得的成效却是让人满心发喜。药老所炼制而出的灵液，其药力之强远超过了萧炎甚至药老本人的意料。本来以为即使借助灵液的药力，萧炎也至少需要1月时间才能达到4段斗之气，可没想到他却硬生生地将时间缩短了一半。对此，就连药老也是有些忍不住地对萧炎所表现出来的修炼效率感到惊异。虽说这和萧炎曾经走过这条路有些关系，可这速度也实在太快了吧。要知道，斗气的修炼基础尤为难修，初阶10段斗之气花费10年甚至20年的人并不乏少数。当然，一旦成为一名真正的斗者，那么其修炼速度便将会大大加快。在未成为斗者之前，1年时间或许只能够使得斗之气增加1段，然而进入斗者之后，说不定能在1年之中猛飙几星。在这前后修炼极为不协调的比较之下，萧炎这半月的表现也的确是有些骇人了。毫无顾忌地从木盆中爬出来，萧炎回头望了望颜色变浅了一些的青色水液，这是由于其中所蕴含的能量被自己吸收的缘故，无奈地摇了摇头，低声嘀咕道：这还能支持1个半月的修炼吗？将身体上的水渍擦净，萧炎随意地套上一件整洁的衣裳，然后爬上柔软的床榻，从枕头下摸出那块漆黑的铁片。铁片上的锈斑已经被萧炎细心地洗净，整体有些通亮，散发着幽幽光泽，颇有几分神秘的味道。半个月下来，萧炎除了闷头修炼之外，便是把其余的心神全部放在了这铁片中的玄阶低级斗技之上了。而半月里，在药老的指点下，萧炎也是逐渐地掌握了几分这息掌的诀窍。不过由于体内斗之气的稀薄，却还从未见到有什么实质效果，这倒是让萧炎有些遗憾。双掌将铁片夹在手中，萧炎眼眸缓缓闭上，灵魂感知
顺着手臂轻车熟路地探进了黑铁片之中。随着萧炎呼吸的平稳，房间中再次平静了下来。又是一段长时间的寂静。某一刻，床榻上的萧炎双眼猛地张开，右掌略微曲卷成爪形之状，体内那淡薄的斗之气顺着意识的控制，迅速地穿过掌心处的几条特定脉络与穴位，最后犀利喷薄而出。砰！手掌所指处，桌上的一只青花瓶突然摇晃了几下，最后砰然掉地，在一声清脆的声响中化成满地碎片。唉，斗技虽然是玄阶，可斗之气却太弱了，根本发挥不出多大的威力。望着自己所造成的破坏，萧炎撇了撇嘴，无奈地轻声自语道：照这效果看，想要造出能够扯动一个人的吸力，恐怕至少需要7段斗之气才能办到。算了，去家族斗技堂看看有没顺手的低级斗技吧。这息掌短时间内是没什么大用了，现在既然能够修炼斗之气了，总不能还像以前那样傻傻的修炼吧。叹了一口气，萧炎爬下床，目光瞥了一下手中没有反应的黑色戒指，然后行至门前，推门而出。微眯了下眼睛，在略微适应下有点炽热的日光之后，萧炎这才小心地将门反关上，悠闲地顺着碎石小路慢悠悠地对着后院行去。碎石小路两旁栽种着翠绿柳树，葱郁的绿色让人精神为之一振。转过一条路，一阵少女嬉笑声却是从另外一条小路中传了出来。被打扰了安静的气氛，萧炎眉头微皱，目光顺着声音一过，望着那群娇笑走来的少女。在几位秀丽少女的簇拥中，一位容貌有些妩媚的少女正在抿嘴浅笑，小脸上露出的那股妩媚风情让得其身旁的几位青涩少女有些感到自卑。这少女便是当日在测验广场大出风头的萧妹。目光淡然地瞟过这位曾经跟在自己身边表哥叫个不停的美丽少女，萧炎稚嫩的小脸上闪过一抹讥讽，轻轻地摇了摇头，毫不留恋地收回目光。走到路途尽头，萧妹那颇具诱惑的笑声忽然地弱了下来。她看见了左边不远处的那位少年。夕阳从天际洒落，照在那手臂枕着后脑、小脸淡然的少年身上，分外迷人。一双有些勾魂夺魄的眸子盯着那越来越近的少年，瞧着其小脸上那抹说不出是嘲讽还是微笑的浅浅弧度，萧妹的精神忽然间有些莫名的恍惚。3年之前，那位少年嘴角便是常常挂着这抹让人有些迷醉的弧度。